所以请各位哈，就是找那个，我是找五个景点，那你们当然也可以找别的啦。我是觉得那个 Google Map 现在已经做得非常好了，比如上个礼拜跟各位讲，就是说这地方哈，你可以找宜兰，然后像我出去的时候，我会习惯什么，找到一个好的景点，然后我会先用什么方式啊？比如说我找这附近有什么好景点的话，那我就在这边打个景点。我上个礼拜跟各位讲过嘛，景点哈，或者是打什么餐厅之类的哈，然后按搜寻之后哈，我的习惯是这样，再找评分，如果是四颗星以上的，好，四颗星以上的有没有？按完成，它就帮你列出来了。其实基本上哈，这些景点都值得去，啊四颗星以下的哈，也不是不值得去，是可以，如果你没有时间的话，可以暂时略过。然后我就把这些景点嘛，先看一下，大概它的位置，你不要说跑完这边，然后跑另外一个很远的地方，你就可以把它先连成一气的，连成一条线，然后再去跑，哎，就玩得很蛮愉快的，不会说东跑一个西跑一个，哦。啊，另外的话还可以看里面的评论，比如说上个礼拜跟各位讲过嘛，就会有一个什么，比如说这个好了，这个就会有人去之后他 4.2 颗星，对不对？基本上不会太差，好，那但是你也不要看那个星星数虽然很多，但有可能会被作假，为什么？因为评论的人不多，可是其实都是自己人，而且也有很多人是自己创很多账号，然后呢自己就自己打五颗星，都是正面评价，有没有可能？一定是，那可是如果你小量可以啦，你大量就不行了，啊，就像我一个人，我十几个账号都有可能啊，我一个人自问自答，哦，对不对？全部都正面的，对不对？那人云亦云，哦，这大家都说好，就会去，哎，好像不是想象的。当然这是另外哦，而且甚至会有好心人会评论嘛，哈，哦，比如说像第一个人，哈，哦，哎，有没有他就有评论的？我上个礼拜有秀给他，啊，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会，其实我也是看底下的人的，啊，哈。哦哎，看得不错嘛，对不对？有这么多人都说好，那去基本上不会差太多。那，啊，另外呢，我还习惯怎么样？会先把这些那个位置地图，比如说我今天哈，哎，我像这边先第一个，所以测量一下距离。再来的话呢，我可能会想要到这里，然后呢，我可能还会想要到这边，然后呢，我可能还会想要到这边，还要到这边，好，然后。中间可能会岔开来，好，到这边，哎，所以你会发现哈，它这边有个新的功能啊，测量距离，那我觉得这功能还蛮不错的，好，也可以善用。然后呢，每一个点，比如说你到一个地方不错的话，哎，那可以把它清除，哦，测量完之后，甚至你可以点击它了。我的习惯是这样哈，点击它之后的话，这边有个星号，把它储存。储存之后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，这上面都有星星，这表示什么？表示我储存的，那我以后在我手机里面可以看到，我就知道那个是我储存的，就是在网页上找到，在手机上面怎么样可以看到，而且一模一样哦，因为我是登录同个账号，还蛮管用的，哦，而且不是只有在台湾旅游可以这样做，国外旅游也是一样，哦，比如说我蛮喜欢自由行，比如说日本，哦，我就先设定几个点，然后就把它设定星号，然后到附近的时候，我说啊，这附近有好玩的，或者直接怎么样，还可以利用什么传送到你的手机，哪一只手机？这只手机传送过去之后会怎么样？手机就会收到了，然后呢，按下就可以导航了，多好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这样子啊，出门前哎，先设定好，对不对？先找四颗星的，所以我找景点还非常快，而且几乎哦，出去玩的品质都不错。好，正面评价都还蛮高的，所以家人都觉得还蛮开心的。好，而且有的时候即便到那家店哦，突然那家店没开，我也可以马上找到另外一家店，而且去的大家都说好，所以只要出去玩，大家都好像觉得跟着我就对了。不过这样也有压力啦，但是我没有特别做什么事，其实我只是利用 Google Map 啦，所以这边的话提供各位参考。另外 Google Map 的导航功能之前真的不怎么样，但是现在越做越好，哦，可是，哦，如果跟真的 Garmin 比起来还是有一段距离，可是可以当参考。所以有的时候，哦，我比如说远程的先用 Garmin 先导航，然后近程的话比如说到附近的我可能还好像不知道到哪里去，对不对？再利用 Google Map 补强一下，两边可以参照，
所以我车上好像很忙哦，一堆东西。不过我当然，我车上会放了蛮多，有些是那个淘汰下来的那个手机，也不浪费。比如这一台可能是当多媒体播放器，啊，这一台就当导航，啊，有的就 Google Map 补强一下，哦，也不浪费啦。也想要买新的比较好，不过好像觉得很浪费。 而且车上音响我也想要把它更新成有 Enjoy， 不过看一看好像都没有特别合适的。为什么现在那个平板都做的已经非常好，但是车用的这个部分好像就没有做得非常好？即便有，可是价格也非常高。但是我觉得是一个趋势啦，以后应该出来的音响哦，应该要内建什么触控功能吧，就是把平板放上去嘛。而且哈，最好还可以有 4G 连线。 但是目前有了，不过单价倒是都比较贵。OK， 好，那也就是你可以找几个景点。那找完景点之后，接下来我们来回到刚刚的这部分。接下来就是哈，我要先做什么？第一个，先把那个内容部分哈，分别把我们刚刚这几个景点把它复制。啊，我已经先找到了哈，啊，你就先把这几个景点先放在内容里面，再来做什么？做一个 list view。那 list view 我们前面讲过嘛，你可以做成什么？先项目清单，那特别注意哈，从那个 记事本贴过来好像会有点问题，所以把这地方哦 ，OK， 好，按个 Enter。那怎么样把它变 distribute？ 应该还有印象吗？第一个，先把它选起来。第二的话呢，哈，确定一下它是不是一个这个 UL 到 UL。我比较建议你从这边选 UL 到 UL，然后利用什么？利用那个标签检视窗里面的 jQuery Mobile。 找到那个什么呢？叫做 data row，data row， 这边的话，请你把它改成叫 list view， 这个 list view， 点击它 ，OK， 这个时候呢，哈，应该就可以看到在 UL 后面会有个 data row 等于 list view， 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怎么样，把它切到即时看一下。好，他问你说要不要需要一个测试伺服器，这个时候记得选否，啊，不要显示。 然后呢，他问你要不要用本机来显预览，当然要是，好 ，OK， 好预览一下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哈，我们的这个地方就会有个 list view， 不过还有缺什么东西呢？缺第一个，各位可以看到哈，上面还有缺一个这个热门景点，哎，有没有？第二个的话就是这个地方还缺一个箭头，为什么箭头？还有就是说这个地方圆角。 好，哎，啊，这个效果怎么做出来？我想请各位哈，先试着把那个 list view 先做出来。等一下的话，我们逐步来补强。好，总共会有三个东西啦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